大一进来就是受到很多照顾啊，然后借由新生杯，就是你常常就是约我们早上去练球啊，然后就很认真的就教我们很多放鸟，对吧？放鸟，对，没错，放鸟。然后就是你要去当兵了，然后祝你就是接下来不管是就是做任何事情都是一切顺利，然后记得常回来跟我们打球。好，那我把时间交下给你。你要开始吗？你在录吗？董胖，我要献给你一首歌啊，就是忘记你我做不到啊，这反正这就是你大一西港的时候经典台词嘛，对不对？啊，没有啦，就谢谢你这几年对系排那么多的贡献，然后希望你当兵能够一切顺利，就这样，拜拜。录了。还没有播一个。这没看到啊？录了吗？在录了。在录了。你这是梗吗？这是梗。董胖嘛，对不对？我们还有谁？要吵架了？没有啊，没有，就是董胖，我跟你关系也是很好的，对不对？然后接下来你要去当兵了嘛，对不对？那当兵嘛，就是会瘦嘛。那你退伍之后，我们应该会看到你很瘦的样子，不知道是不是真的，但是说不定会看到。那你到时候回来的话，就退伍的话，要先来找我们。然后，祝你变瘦。好，那其他祝福的话，就其实他们都是会讲的，然后我不讲，然后应该就，然后你退伍如果没有在台北的话，应该就不会再遇到，我又回澳门，然后。然后就希望会再遇到你了，然后之后当兵就事事顺利，工作就找到个好的事务所，加油！好，董胖，谢谢你这几年对我的照顾啦。那我还记得我大一进来第一个垫球的，就是找我垫球的学长就是你。然后这个，然后我还记得，为什么？我还记得这个，我每天早上都要打电话叫你起来，因为你晚上在打魔兽，但是我都有打电话，但是你都没有起来，有点可惜啊。就是希望呢，当兵愉快，那记得当兵要继续回来找我们，就这样。Hello， 董胖死，你要去当兵啦？那个每次就是非常谢谢你在会计最近的这几年的贡献，然后每次看到你扑球都会让我觉得有深呼吸的感觉。当兵也不要忘记要扑哦。OK， 拜拜。Hello， 这不是玉兴吗？那个虽然我大二才加就是系排，但是就是常常看到你就是对系排的努力跟付出，然后就是让大家看了也很感动，就是希望大家都可以有这种精神。然后希望你当完兵之后还是可以常常来系排玩，对，就是有时候休假也可以回来。拜拜。好 ，Hello， 董胖学长，我是燕豪，你应该还记得我，应该没有把我跟立言搞混，立言今天还没有来，对，然后就是对，印象深刻，就是第一次看你在场上就扑球，就是吓死我了，就看到很对啊，然后就是敬佩你就是为男排付出的心，希望你当兵很顺利的，好。兄弟，我也这么熟，我也不知道说什么。就是这里有一群很多很好朋友，你当完兵之后进事务所工作，记得回来跟大家一起打球，就这样。其实你也知道，就是我的个性我不知道讲什么。那当兵就是我觉得你就是
虽然这样讲有点伤，可是就是我觉得你就是当兵的话，有1年的时间可以让你想一下未来要做什么。那我觉得也不错。那看就是未来的话，觉得可以想这一年可以想要未来要做什么这样子。那觉得祝你当兵很顺利。OK 了，我上镜头了。掉了，干嘛先掉了？开始很久了，开始很久了哦。怎么？退后一点。没有啦，你要去当兵，当兵最重要的就是安全啦。对，你的个性我真的觉得，当兵你应该也会当得蛮愉快的。那希望你在这段时间，虽然说可能有些人觉得当兵是浪费时间的事情啊，那我相信也不见得。那希望你可以在就是军旅生涯能够获得一些心得，或者是你可能会遇到一些你想不到的。那我觉得最重要还是就是注意安全，对，就是当兵的时候平安退伍是最重要的。然后，我觉得离开了学校，很多人事物都可能是比较陌生的，那你可能要有什么问题或什么的话，就多多跟学长们或什么的长辈们可以多聊聊，对，然后也希望你就是一切顺利。那之后不管你还有什么打算，也可以多跟我们来讨论，对。然后我觉得安排这个团体每个学弟都蛮不错的，所以有空跟大家聊聊天、打打球也是蛮愉快的。然后那就祝福你军旅生涯能够非常的愉快而且精彩。那如果你要考虑去当伞兵的话，我也给你一些建议。OK， 那就这样子。就是有包。一。国军 online。